彩素米蓝三。哎，如果没有就是生日快乐啦。祝杯杯年年有今日，岁岁有今朝。生日快乐！祝贝贝身体健康，天天快乐！祝贝贝生日快乐！祝关贝生日快乐！祝关贝甜甜蜜蜜，他最喜欢吃糖，一辈子都是甜的！祝关贝贝身体健康，生日快乐！哎，祝关贝贝身体健康，精神饱满。祝关贝贝福寿安康。祝关贝贝平安喜乐。关贝贝七年前来荣家，是我当他堂长嘛。哎呦，哎，所以我还记得他，关贝贝是非常和蔼可亲，而且从来不发脾气的老人家啊，但他很喜欢吃零嘴，好、啊，就是每次都是家属要带一些很多零嘴给他，他就很开心。那也祝福他啊，福如东海，寿比南山，谢谢。祝东东百岁长青，心情愉快。谢谢。关贝贝天天开心，生日快乐！谢谢。祝关贝贝生日快乐！谢谢。祝关贝贝生日快乐，活力满满，健康百岁！哇！那只要帮这个来说一句话。我们家主任。我们家主任，还有副主任，还有我们堂长，还有各位农家的长官，一面请到的我们的长官，还有我们的梁堂长，还有我们的王堂长，还有我们的拉小姐，还有我们的赵福云，哦，还有很多，还有我们管区赵务员，我们小英小姐，还有我们在座的农家伯伯，大家好。今天很感谢大家以最隆重的这个办我们那个家父的这种百岁寿辰，本人在这里很感谢大家为大家做这个生日的寿辰，非常感谢感谢。那我也感谢说刚刚梁堂长也在七年前对我家父的照顾，还有现在的我们的王堂长很用心很细心的在帮我们这个关老爷子，就是我们的家护做那个照顾。接下来就是我们的医疗人员，这也是很用心，还有我们这个管区的照顾，这个我也感谢他们，他们都是有尽心尽力在做爱心的来表现对我们关老爷子家护的，还有我们农家伯伯们的那个照顾，细心的照顾，本人在这里非常感谢大家。那我也在这里祝福我们家老爷子关老家户，就是长命百岁，就是寿比南山。谢谢。还有一个问题，本人。